这里是一个小火车站，可以看到远处的这个火车的调度和进出。这个车站里面看起来呢，还是挺繁忙的一个地方，很多游客在那里。我坐的这个位置呢，正好是一个很好的能够看到那边的一个地方。这里有一个小火车站，经常有游客呢到访这里。我呢也是到这里来找一找画画的感觉。今天天气也很好。我们每个城市都有很多有趣的地方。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你可以去探索这样的一些地方，你会有很多发现。我呢对墨尔本这个城市呢也是比较熟悉了。那我出门的时候呢，我除了要想我可以去哪里以外，还有一个因素就是时间。我要基于我有多少时间，然后再决定我应该去到什么地方。这个地方呢是因为是乡村，有很多的农场，然后呢也有小火车、火车站，所以这种氛围呢也非常的好。在这里是容易找到画画的这种感觉的。但是刚才呢，我还是花了很多时间在这里转一下，去寻找一种有感觉的地方吧。有很多很画的，但是我还是想找个更合适的地方。我也不知道我能不能找到一个合适的地方，但是我喜欢做这样的一种探索。拜拜拜。到户外走走，你是会很容易发现一些漂亮的地方的，尤其是一些郊区这样的一些地方，你仔细去观察，或者是你拿着你的相机，拿着你的手机，对着你的周围，你去比划比划，你会发现很多很漂亮的景色就在你的边上。这是一个旧的房子，我们这样看的话，它是比较平淡的，但是如果我们把镜头这样移过来的话呢，它就有了故事感。轨道、远处的车辆和这个房子之间，它就有故事。而如果是移成这样的话呢，它好像一个森林小屋，它就有一种跟森林的那种对话感。我觉得这个方向看过去就很不错。刚才在周围转了一圈以后呢，我准备画这样的一个场景。这个场景看起来呢，一个呢是颜色对比比较鲜明，因为那些植物呢看起来是颜色比较暗一些，它们和天空呢是混为一体，然后呢正好是衬托出来了那一些白颜色的一些栏杆，还有那种红颜色的信号灯。而那个房子的那个形状呢，也成了一个中间的一个重要的一个能够稳定画面的一个元素。我觉得会有一种画的感觉的画，那是什么样子呢？我们一起看一下，我会画成什么样子。
afternoon, ladies and gentlemen, girls and boys. Welcome to Ninja Creek Station. The train will be here for a couple of minutes or so. We do have some passengers that get on the train here. Those that have tickets that are on the train, please remain on board the train. Hello.现在有火车开过来了。Good afternoon, ladies and gentlemen, girls and boys. Do we have any passengers from Ninja Creek only? If so, please alight now. Passengers from Belgrade, please remain on board the train. 哪有人家作画？Oh, Hello, good. busy. Can I have a look? Painting. Watercolor. Oh, very good. Ready? Yes, I think so. Okay, I'm going to move some of these signs now and close up, so. Oh. Yeah. Oh. Good. Good, good. Thank you, thank you, thank you.
我的画画完了，跟着画家去旅行墨尔本站。谢谢你的订阅、点赞，我们下一次再见，拜拜。